只能赢，别说太多。爸妈对我说要尽力，别想太多。可是我对自己说，这点小事儿算什么？不就是赢吗？51届世乒赛单项即将迎来，圣伯莱德及盖斯特争夺即将拉开。男子单打、女子独斗，对手实力很强，可惜面对是我，他们也得没辙。让我上场稀里哗啦打他一个利落，送他回国好好体会，想赢还得琢磨。为了国家争光，为了成绩辉煌，干干净净、痛痛快快赢了这场比赛。世界排名第二德国选手是波尔，还有日本新锐就是水谷隼，白俄罗斯的老将萨姆索诺夫，韩国一代削球手他叫朱世赫，新加坡的冯天薇，日本的福原爱，西班牙的沈燕飞，韩国金景娥，这些高手聚集一堂，让人眼前一亮。不过乒乒乓乓还要看咱中国。教练对我说只能赢，别说太多。爸妈对我说要尽力，别想太多。可是我对自己说，这点小事儿算什么？不就是赢吗？我是福原爱，我爱乒乓球。我爱乒乓球，我爱乒乓赛，我爱世乒赛。乒乒乓乓，天下无双。奥运会、世界杯，马林曾是冠军，就差一个世锦赛大满贯就得来。刘国梁、孔令辉曾经一度辉煌，这次看我马林创造历史新一篇章。王浩曾经获得2009年的男单冠军，鹿特丹的目标就是在此卫冕凯旋。张怡宁、王楠后领军人物是谁？女队中的光芒四射，风采依旧最美。男女双打、混合双打讲的是个配合。这次登场王浩、马龙、马林、张继科，这四个人来头不小，具体我先不说。比赛场上配合默契，那是绝对没辙。双打对手再强，我看那都不是个。只要我们稳住阵脚，想不赢都难说。话说回来，我们必须还要严阵以待，只要有信心在，奖杯一定迎来。教练对我说只能赢，别说太多。爸妈对我说要尽力，别想太多。可是我对自己说，这点小事儿算什么？不就是赢吗？